好，那最后一个因素呢？叫做样本信度或样本异质性。那在我们这次用的教科书呢，它并没有一个地方或者段落来解释这样的一个因素。那不过这个因素在将来同学，特别是你们在学那个测验学的时候，它会是造成那个信效度的计算，或者是你的那个收集资料中的一些要考量的关键。那我们这里谈的样本性，我主要是先集中在谈，如果我的资料取得的来源不一样，会怎么影响相关系数？因为我们现在都是设定在说，所有的变数都是一个随机程序产生的资料。那这些样本呢，如果说我们是请不同的那个就是助理啊，或者是同学，用同样的随机程序去取得不同的样本，但是有的样本出来是正相关，有的样本出来是负相关，那会变成什么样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那这个例子上呢，散布图上这有红蓝两色的点，那这是分别代表说，这个蓝色的点左边的这一个表就是构成这个蓝色的点的数的点的资料来源。那右边这个表呢，它是构成红色的点的这个资料的来源。好，那我们可以注意到，如果它们两个似乎都是一个刚好一个正相关，一个是负相关。那我们如果只看蓝色的点，它的那个相这五个资料点的话呢，它们的正相关是非常的大，是非常大的正相关。但是如果我们把红色的这个点，就是一起看，就是有这十个点，全部十个点的状况下，这个相关系数完全改变，不但变成负的，并且也只是一个中度的相关而已。好，那这个是一个其中一种很可能发生的状况。那我这里还有另外再制作一个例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如果说我用这个例子中的资料来去，同样的是假设说是不同的来源产生的话，会变成什么样子？好，那蓝色点是右边的这五个，然后红色的就是右边的。那个蓝色点是左边的这五个，红色点是右边的这五个。然后我们如果只看蓝色的点，它是大概也是一个那个很中间的值，0.61。那红色点它是刚好都是增加了，很像是有点是极端的那个范围，它就导致了那个相关系数变少。好，大家可以注意到这个好像变少，也没有变得非常的很，也只是0.62减到0.5557的样子，好像不是很大。但是其实在统计学里边，你的两个出来的结果如果差的仅仅只差0.012而已，也可能会造成资料会有不同的解释。那这个呢是将来，各位同学在那个计算信效度或者是那个制作那个样本的那个长模的时候呢，都会有碰到的一个关键问题。好，那请同学呢把这个影片的中的演练的重点，把它给记录在这个空白的地方。